只是猎鹰，孩子。不，我爸爸和我说过叫黑猎鹰。因为我既是黑人又是猎鹰。也许是这个意思吧。那么你叫什么叫黑孩子？<笑>被我问住了吧？<笑>再靠近点。来吧，再近一点。你想在哪边？你的左边还是右边？分开了，什么？好吧。 哇，这样你满意了？好的，这瞧，动不了了，有点太近了，非常近，这不就是你想要的吗？两位，当你们醒来，你们希望看到什么能让你们的生活变得更好呢？我希望的就是他不再有那么多的废话，竟然和我想的一模一样，是不是很讽刺？旅途愉快，小巴。 不，你不能这么叫我，史蒂夫不就这么叫你吗？史蒂夫和我更熟，而史蒂夫永远有计划。我当然有计划。真的吗？计划是什么？